下面的这个东西呢，是今天你们要看的，你们可能感兴趣的最感兴趣的地方了。为什么来？最大的一个理由。我为什么来？最大的一个理由，这里面的一堆箱子，当时也是他第一句话，这个箱子出口的时候，我就说你家离上海多远？当他告诉我是在无锡的时候，我说我一定要来，因为这堆箱子现在不太会看得到了。即使你看得到，我相信你也不会可能用这么好的这个工坊去驱动吧。我们看了再说。好，好，刚才你们知道了，这个是2代目徐少爷。但实际说是少爷，但实际上他也是手工业。但是他的扬声器系统和他的这个音响系统是让我非常瞠目结舌的。他说这是他的第一套系统，他经常用这句话，他说他这个是叫杀猫碰上死耗子。我说不是，我们来聊聊你的这套系统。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哎，这灯光稍微暗了一点，但是你们还是可以看得到这个情况。这套系统是以这个扬声器，为重心开展的。这个扬声器是美国的这个 Sounders， 对不起，是意大利的 Sounders Favor 世霸 Sounders Favor， 对，型号呢叫 Extrema， 型号在背后，1寸的高音 T330D 的，加上这个这个 AT 的这个8寸的，是8寸了，我看看是8寸，有8寸了。好，低音 Extrema， 这个扬声器非常的重，大概是30公斤左右。你可以看得到在背后有一个 B139的这个咱们说跑道场，就像这样子，看得到吧？有一个在背后这块是挡板，这个里面有一块跑道场的这样一个被动的这个低音，这是一个被动的这个低音，然后被动低音的意思就是它没有磁钢的，它有盆架，但是它是没有磁钢，没有磁路啊，它是会根据前面的这个扬声器去推动空气之后会把它顶出来。双线分音的 Extrema 应该是在这里，看到吗 ？Extrema，OK， 接下来看 Boulder。它的整套系统前后级都是美国的这个 Boulder， 美国的宝达，前级是1010对吗？1010 ，OK， 1010前级是这台是1010的这个前 Boulder 1010 Preamplifier， 然后这块地方是它的按键，这个按键是金属的，很有坠手感，你看它会 ，OK， 坠手感 ，OK， 然后两个后级是1050的单声道后级，每声道输出500瓦，非常重，64公斤。然后音源是 Esoteric 的 K03XS， 很光滑，很顺滑。OK， 好，具体声音怎么样？没有更多的介绍啊。还有一个，这个是高丘的老的铸铁的脚架，老款的。好，后面的这个接线，用 Kimber Cable 的这个喇叭线，KS 的 Kimber Cable 的6063喇叭线，然后用的是这根线是 Boulder Link， 就是它直接用前级的这个触发的这个信号给它，所以你只需要开前级，后级就会主动联动。然后这个是前级过来的这个平衡线，平衡线，这个应该是 Boulder 原厂的 ，Boulder 这个是吗？是原厂的 ，OK。这个是 Boulder 的这个电源的这个插座，然后它所有这些接线，你可以看在这儿都是有单独拉这个专线的，拉了单独的这个专线 ，OK， 好，我们听听看声音怎么样。
the legend of the phoenix. All ends with beginnings.